甲及铀与石坦等星球即将组成双五时空连线。资料照美联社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国联新科 MVP 怪力男史坦顿 Giancarlo Stanton 被马林鱼交易至洋基，将与超级新人王法官甲级 Aaron Judge 并肩作战，组成联盟最恐怖的重炮连线。对此，洋基传奇球星十月先生杰克森 Reggie Jackson 表示，这样的组合将在历史留名，我相信他们会成功。杰克森表示，身为一名球员，看到两名五十轰重炮联手出击，令他感到相当兴奋。当时自己有机会与莱斯 Jim Royce 和艾伦 Dick Allen 等传奇球星交手，并与名将梅斯 Willie Mays 和克阿伦 Hank Aaron 和麦考维 Willie M.C. Covey 等人站上一样的球场打球，很开心自己能经历过这些。我认为同样的事情将也会再度发生。杰克森认为，史坦顿和甲级这样的组合一定是相得益彰，他们会用表现互相激励对方，也会互相支持度过低潮，并指出两人有同样的缺点，那就是被三振数过多。甲级去年被三振了208次，刷新大联盟纪录，而史坦顿则吞下168 K。 不过看他们打球很爽，因为他们会一直把球轰向外野大墙外。